上的人讲，上的老爸乌打伞，悬搁倒，无亏无害，小拼用要倒，破草雷啊，破塔米，喙皮默默头毛白。外口日头赤影影，小风吹面热，骑车载家私，一边七竿一边打，八架拼老命，落坎噗噗颠，有诶弄树头，有诶转跋济，歹命无做无通食。青营老岁仔天天乐，行路当做运动，日头光，日黄晒叶，食生果，啉喙焦，吹冷气，加润笋，电视看人困中昼。费雷后生鼓励老爸一个出世来讨债，二公仔点心，目睭铁金出头做，望着天亲亲，食米毋知米价。一个打屎袂头食，欠长内多，食毋食食，穿毋食穿，叫后生糖酸丸。疼囝惜囝有限度，囝徛离白行路。